西北太平洋上第14号台风灿树，它的暴风圈正在影响巴士海峡。周六、周日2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在今天清晨5点的时候，灿树台风的中心已经来到鹅銮鼻南东方大约260公里的海面上，预估往北，从我们东方海面北上。目前气象局针对巴士海峡、东南部海面、东北部海面、台湾海峡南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并且针对花莲、台东、恒春半岛和高屏地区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灿树台风目前仍然是个强烈台风，但是过去3小时它的强度稍微减弱一些。我们也预估未来在北上的过程到我们东部海面以后，它的强度会稍微减弱一些。但不管如何减弱，在周六周日影响我们的时候，它是以强烈台风以及比较强的中度台风影响我们。台风的环流结构是很扎实的，台风中心经过的地方要特别小心，尤其是绿岛、兰屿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至于在风浪方面，目前我们在南部的海面、东南部的海面以及北部海面都已经有长浪的现象。我们预估今天到明天各海面都会有长浪的现象。至于在波浪部分，我们从波浪预报图可以看到，这是今天早上8点的波浪预报图，今天晚上8点一直到明天早上8点，我们预估在台风中心，它可能出现8到9米上的浪高，因此在台风未来北上的过程中，我们在台风中心所通过的海域，尤其是巴士海峡、东部整个海域，还有北部的海域，会有明显的风浪增强的现象，在今天就明显增强。其他比较远的海域的风浪也会增大。这2天提醒大家，海面上作业或活动要特别的小心。另外，在台风环流影响之下，今天在东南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以及桃园、大台北地区，还有金门、马祖会有强阵风的现象，在这边朋友外出要特别的小心。至于在降雨方面，从雷达和波上我们可以到台风的外围环流一波一波在靠近。清晨到目前为止，基隆北海岸地区、东半部地区和恒春半岛已经断续开始下雨。今天的天气其实在山脉以东和以西的天气形态是完全的不一样。在西边其实云量是稍微增多了，但是西边的地方就是南部、中部、北部，还有澎湖、金门、马祖，相较而言，在白天天气是比较稳定的。可能在西半部和马祖地区断续有一些零星的降雨。那至于在金门和澎湖，天气稳定，而且金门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其他西半部地区在没有下雨的时候，天气也是闷热的。那比较明显的影响，就以今天来说，在外围环流和环流逐渐靠近情况之下，我们预估在山脉东边、基隆北海岸地区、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会下阵雨或雷雨，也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我们从定量降雨预报也可以看到，这是今天白天的降雨状况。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8点，我们可以看到，除了我们刚提的东半部地区雨势以外，在西半部地区，从山区望平地，雨已经开始会有逐渐的下。在星期天早上8点到晚上8点。甚至到星期天的晚上，我们也可以注意到，整个降雨的集中会在今天深夜以后，一直到明天一整天，甚至到明天星期天的时候，如果以目前的台风路径来预估，各地都会下阵雨或雷雨，其中在中部以北地区、东北部地区、东部地区和其他的山区会出现大雨或豪雨。另外，北部、东北部和东部地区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以这种路径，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我们预估在未来2天，台风中心最可能的是从我们东方近海北上，但是因为我们所行经的路线是在太平洋高压的边缘，太平洋高压势力强弱的些微变化，甚至在台风在经过东边海面北上，受到台湾地形的影响，都可能影响到台风路径在经过台湾东方海面北上时候的一些些微变化。那如果这些所造成的影响是让台风的路径稍微偏东边一些，
偏离台湾陆地一些，因为灿叔台风它的结构是非常的扎实，但是它风雨扎实的部分是集中在暴风范围之内，所以在稍微偏东一些的时候，可能所造成的风雨状况会和我们原本的预估稍微弱一些。但是这部分其实在未来实际大气台风运动的状况中，气象局会持续的观察。那不论如何，今天、明天2天是台风最靠近的时候，提醒大家多多留意。以上是今天这一节最新的台风说明。请订阅、按赞、分享 TVBS 新闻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